行了，妈，晴晴，你们俩就别送了。哎，你路上注意安全，家里有我呢，咱妈有我来照顾，你不用担心啊。儿子，妈，怎么了？有事吗？没事，家里有我呢，你就放心吧。那行，晴晴，我就走了，走了，妈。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妈没事，只是嗓子不舒服，等会儿我去给她买点药。晴晴，你这样说我就放心了。妈，我走了。好，你走吧，慢点啊。你个死老太婆，装什么装啊？演什么演啊？晴晴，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只是嗓子有点不舒服。你个死老太婆，就你事儿多，赶快去扫地，干活去。我知道了。晴晴，家里边没菜了，给我拿着钱，我去买菜吧。不是前2天刚给你20块钱买菜吗？怎么这么快就花完了？晴晴，你给我那20块钱，我就买点水果，买点鸡蛋就没有了。我前几天还看着你在那偷吃东西呢，肯定是背着我乱花钱。没有，我真的没有乱花钱。我前2天吃的东西都是我儿子给我买的。还敢骗我！今天非给你颜色看了不行！我叫你说红，我叫你说红！你咋了？晴晴，我真的没有说谎，你别打我了。以后啊，最好别找我要钱，死老太婆！儿子。喂，喂，晴晴，那个我跟你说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等会儿啊，我就到家了，我有个文件啊落家里了，我要取一下。你在不在家呀？哦，我在。你在家就行，我呀忘了拿钥匙了。等会儿啊我就回去了，在家等我啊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这小龙又回来了。这家里还有个死老太婆呢。死老太婆，给我出来！晴晴，你救我啊！死老太婆，我告诉你，等会儿你儿子就回来了，说话给我悠着点儿，最好别乱说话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你清楚吧？我知道了，我什么都不说。算你还识相。把地拖干净点啊！这怎么这么长时间，这小龙还不回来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死老太婆，你儿子回来了，我刚跟你说的话都记住了吧？知道怎么说吧？赶快去开门，快去了！小龙，你妈回来了。哎呀，我文件忘拿了，我去屋找一找。老太婆，小龙呢？小龙在外边找东西呢。晴晴，回来了。行了，晴晴，别扫了，我看这地已经很干净了，别累着你了。好。妈，我这次回来啊，等会儿就走。这没想到晴晴啊这么勤快，这样我就放心了。儿子，你这么快就要走啊？妈，你怎么还在咳嗽？我记得我走的时候你就咳嗽，这还没好呢。小龙，我已经给妈买过药了，要不然的话，我带她上医院再打一针，是不是啊，妈？是不是啊，妈？是。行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晴晴一定要照顾好咱妈。小龙，家里的事儿你就不用管了，有我在呢。行，
那我就先走了，妈，我过2天就回来了，走了，行不行？好，你就放心去吧啊。儿子，妈，还有事儿吗？没事儿，妈，这小龙急着出差呢，就别留他了，知道吗？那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。你个死老太婆！我告诉你，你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想告状？是不是想告状？没有晴晴，我没有想告状。那你刚刚又是咳嗽，又是演戏的，干嘛呢？我没有，我就是嗓子痒痒。还撒谎！别打了！还撒谎！这不对呀，我怎么感觉我妈今天有点怪呀？是我走的时候，我妈也咳嗽；我回来了，要走的时候，我妈又在咳嗽。这难道我妈想告诉我什么事儿？不行，肯定有事儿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让你告状，我让你告状！呀，就是皮痒。好你个晴晴！要不是你儿子能挣钱，我才不嫁给他呢。别打了，晴晴，别打了，我知道错了。现在知道错，晚了。住手！好你个晴晴！哦，小龙，我跟妈开玩笑呢。开玩笑，我刚刚都听到了。刚刚在家你还给我装，我就说我妈为什么我一走就咳嗽，原来是因为你。我们是闹着玩呢，是不是啊，妈？行了，你就别装了。刚刚我可是听得一清二楚。晴晴啊，你嫁到我们家这么多年，我妈是怎么对你的？伺候你吃，伺候你喝，你就这样对她。你有病的时候，妈是怎么照顾你的？你忘了？在这个家里，让你干过多少活？自从你结婚，你要什么我给你买什么，你吃什么妈给你做什么，你就是这样对妈的。小龙，我知道错了，妈，对不起。别哭妈，现在知道错了，晚了。晴晴，我是多么信任你，我还想着你在家能好好照顾妈，我还挺放心的。没想到你竟然做出这样的事儿！我告诉你，咱们呀离婚，从今以后咱们没有任何关系。什么？离婚？小龙，我没有工作，我没法养活我自己啊！以后你的事儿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赶紧给我收拾收拾东西，滚蛋！滚！我不走。给我滚！妈，我不知道他竟然是这种人，在家这样对你，妈，让你受苦了。小龙啊，妈没事，你不能离婚，你要离婚了可怎么办呀？只要你过得好，妈都高兴。妈，别说了，以后啊有我在，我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你。小龙，妈。